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Chunky， 欢迎来到我的直播间。没错，看到这个就是什么？好，废话不多说，准备开始吃。好了，来这一家是什么呢？叫做 Desert Oak Barbecue。来德州就是要吃传统的 Barbecue 啦。那我这次点的一个是 Texas Trinity， 那它有很多东西啦，给大家直接看一下。这一整盘都是我的。还有一块大块的肉，然后还有 ribs， 然后 sausage， 然后呢 ，Oh my god， 然后这个是应该是豆子类的吧，一个 side， 它其实这一份是2个 side， 哦，还有那个 potato salad， 然后我再点了一份薯条，再点一份薯条，所以哦，吃了，哦，薯条是好吃的。听说这香肠是辣的，尝一下。刚刚好吃。那个辣酱借我一下。听说还有一个辣酱。拍谁？对，旁边有小助手。哇，开吃啊，道地的。唱的好吃哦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啊 ，Keon Pudding，OK。哇，店家说 on the house， 他看我是吃播主，马上给我送一个这个布丁。好，哇，看这个 rib， 油亮的哦。哦，好吃啊 ！Oh my god， 刚才。
这个肉真的超好吃。这个酱真的不知道是什么酱。哇，非常软烂。哇。德州不愧是很会做 barbecue 的一个州。这不知道是什么豆，可能是鹰嘴豆。
哇，这香肠真好吃。我被旁边的观众说：“这个吃播主没有在喝可乐的哦。”加油加油！没错，我没有在喝可乐。啊，这东西太饱了。旁边有人呛我说：“怎么没有做168？”对，有在 follow 我观众的呢，就知道我有在做168，不过最近一直没在做，这边美食太多了。啊，哦，太饱了。最后再吃一下店家送的，不知道是什么。他说是布丁吗？柠檬 cream cheese， 然后它里面应该是蛋糕体。这好吃哎，哦，好好吃哦，好了，这就是这一集的强奇吃播。现在我们这一集呢是在 Desert Oak， 等一下会把价钱贴在那个吃播的那个资讯上面。那喜欢这一集的吃播的观众，记得在下面点个赞，然后留言，然后把小铃铛刷起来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